来，哎，啊，对，慢一些。好，啊，做动作啊，不要着急啊，不要着急，这连续的，主要注意什么呢？这动作的准确性，一下子动作正确也可以，不要动，你消耗体力啊。主要是注意什么呢？动作的规范性和正确性啊。下面再打2次，动作稍慢一点没关系，主要动作要正确，养成一个正确的啊勾拳的基本动作啊。来，开始，哎。好，那边，哎，好，停。勾拳呢，这个掌心呢冲上，啊，这就不是勾拳了，啊，记住了，掌心冲上，2个拳都是啊，这边也是掌心要攻上啊，掌心冲上，从下往上勾去击打，啊，对，好，那边，哎，好，那边。好，停啊，进到这儿啊，这边停啊，慢一点啊。这个摆拳呢，记住啊，打摆拳的时候啊，打摆拳的手臂的肘啊，比如说我右拳打摆拳啊，左拳打摆拳的时候，我这肘应该上提啊，平勾也叫平勾。平勾，不要打太高，不要往高去，啊，这个拳面啊是击打的部位啊，往里扣啊，幅度不要太大啊，你幅度大你还累呀。再你知道吧，你幅度一大的话，你给对方有个预动啊，就动作幅度一大的话，你这空档就全露出来，小点没关系啊，打摆拳，突啊，哎，突啊，不要做出啊，哎。嘿，这动作还大，幅度大，有预动感啊！对方一看，哎呦，这要打我摆拳，他就容易防守。你再说呢，你速度再快，你力量再大，对方一架，你就防守了，啊！所以动作幅度小一点，哎，啊，你打的时候这个肘啊，这2个肘记住啊，这2个肘必须的下垂。我打的时候，我还得做好防守的准备啊。不要说我打就忘了，哎，这全出来了，这不行了啊！哎，记住啊，再一个记住啊，动作不要太大。好，下面你就开始用左手啊打摆拳，啊，来，慢一些，一下是一下了。好，停啊，好啊，比以前刚才有进步多了。好，右手，停啊！这个动作啊，右手啊，这个摆拳啊，因为啥呢？你右手是有力量嘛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摆拳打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啊，这是个重摆拳呐，它力量大，但是这幅度你记住不要太大，啊，走捷径，啊，幅度越小越好，啊，咱不说你幅度越大。就没有力量了，但你幅度大，你这个运动就大了啊，你面积就大了，这是不好啊。走什么呢？你看，哎，摆拳啊，我做一下啊，哎，嘿，哎，小一点，举起来啊，走，哎，啊，记住啊，拳面是我的力点。后摆拳也是右手摆拳的时候，要有一个蹬地啊，扭腰啊。转体，啊，摆肩，啊，你再来一下啊，哎，看力量啊，哎，这要加紧。你这个摆拳，你要是手腕你要加不紧的话，幅度大的话，你这肩膀受不了。你打时间长了，你肩膀容易受伤。啊，你看我这样式，我总打我也不受伤啊。用什么呢？蹬地啊，扭腰，转体啊，上体转重啊。用我的肩这么打，它省力，还不用受伤啊。哎，幅度小还有力，啊，
哎，对方进展之后，啪进去了，很容易给对方造成重伤，啊，好，再做一下啊，哎，慢一些，慢一些，动作规范啊，一下是一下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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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停，那边，来，好，停啊，左手的拳呢，你现在还有点什么毛病呢？啊，这个必须抬起来打出去，夹，有点夹的动作，啊，不要闪啊，不要肩膀太散了，要夹紧，哎，打出去。不要哎，这个你说动作幅度是挺大，哎，人家也好躲闪，啊，这个就不好。进着你小动作就对上大脑啊。好，再来一个，哎，再夹紧，好，慢点儿，慢点儿，注意动作规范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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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停啊。好。扎拳啊，这扎拳记住啊，手臂啊像鞭子一样抽打下去啊，力点呢在你的掌心啊，掌心，因为你戴拳击手套啊，你要戴拳击手套扎的话，这力量也很大啊，也不容易受伤，手指也不用受伤啊。如果呢，你要是不戴拳击手套，你可以用手抡、拳抡，拳抡扎啊，拳抡扎击对方，这主要扎击对方的面部。扎击对方的面部，啊，看见没有？我用拳抡扎啊，哎，啊，拳抡扎，好啊，好啊，下面做2遍啊，好，停啊，你这个扎哈，是当对方啊向我进攻啊，我把对方的拳啊，对方用直拳向我打的时候哈，哎，你来右直拳啊，拨开扎击对方脸部啊。对方向我踢鞭腿啊，哎，这边那边鞭腿，哎，那边鞭腿，哎，我夹住之后，我劈扎对方的脸部啊。这个记住啊，扎的时候啊，必须呢像鞭子一样，你那个不行，为啥呢？你这有点这么，啊，幅度大点，啪劈山呐，啊，力劈华山啊，劈头盖脸，直接扎到对方的面部、鼻梁，啊，哎，主要是力点是对方是那儿啊。好，做一下啊，哎，好，好，再来，哎，好，停啊，啊，你刚才扎的呀，这个手臂啊还没有充分的放开，哎，没充分放开，你这个做出这个动作啊，必须得像鞭子一样啊抽出去啊，就像那个劈挂一样，劈挂拳似的啊，劈挂拳，哎啪啊啪打出去才有力啊。最后力点在哪儿呢？力点在我的手掌上，啊，就像鞭子抽打似的，啪，啊，你这个腕子稍微放松点没关系，但是也能达到力点，也能达到上这个我这个拳的拳掌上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你拿起来啊，你看我这放松打啊，哎，哎，啪啊，打脸也是，对方抓住腿或者抓住对方的啊手臂，我近身打脸时也是啪抽上去。啊，就这样啊。好，再做2遍看一看。好，对，这个比以前好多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停啊，慢一点，动作慢一点不要紧啊，主要动作要正确啊。好，下面做一下啊，左扎拳来，好，好，停，还快。你记住啊，你现在啊还是有一点急于求成，啊，一定要注意动作的规范性啊，啊，我做一下子，我每一次做一次，我必须动作到位，要正确，啊，不能图快，啊，图数量，主要图质量，啊，你到时候你最好总这么练，你动作要是不规范的话，动作定型的话还不好改，啊，要记住这个，啊，好，慢做一下啊，慢一下子，好，哎。好，哎，好，哎，好，好，停啊！打的时候啊，我眼睛啊往前瞅我的脸。我跟对方实战的时候啊，哎，我夹着腿我也瞅着对方脸，啪打下去，
不要我就瞅着我的手，或者我打那个地方，